据外媒报道，维多利亚·贝克汉姆刚刚申请在他家牛津郡乡村地区建造一座人造草坪，为他15岁的儿子罗密欧建造一座人造草坪。他决心让他成为网球世界的大卫·贝克汉姆。就像往常一样，贝克汉姆的一群孩子们在最近的时尚潮流中没有花费多少钱。新人造草坪预计将花费约3万英镑，由切尔西花展三枚金牌得主景观设计师马库斯·巴内特设计。曾设计小贝夫妇600万英镑的豪宅建筑师 Michael Agortades 上个月提交了计划。据消息称，牛津郡的财产一直是大卫的宠儿项目，维多利亚对此表现出了很少的兴趣，而且在过去一直对拥有它很抵触。但现在他认为这是罗密欧度过暑假打网球的好地方，他希望他尽可能多练习，并且会聘请教练来训练他。大卫正在制定让罗密欧成为明星的计划，但维多利亚是推动力量。有消息称，野心勃勃的维多利亚还提出要送他去迈阿密著名的夏令营，贝克汉姆在那里做兼职。在伦敦时，罗密欧在精英女王网球俱乐部打球。据去年消息透露，维多利亚花费12000英镑让他绕过其著名的漫长等待名单。